体验100个未来生活的黑科技。今天我们看的是美诺。据说真丝羊毛洗10年都不会有损伤，他们到底有什么黑科技？走，一起开开眼。那些几万块钱的西装、真丝裙、羊毛衫，面料都娇贵得很。如果用普通的洗衣机一洗就废。你看人家这个内胆，它不是普通的圆筒啊，而是一整面6边形蜂巢结构，每个小孔只有0.3毫米，洗服时会形成一层水膜，据说能减少47%的摩擦。这下终于能够理解为什么有人敢把爱马仕的丝巾丢进洗衣机了。更省心的是这个智能投放系统，它能够自动感应衣服的多少，自动去匹配剂量，而且误差也不会超过0.1毫升。告别化学残留之后，衣服自然也不会变异发黄了。美诺的烘干机才是真的黑科技，它里面有3组温湿传感器，每秒钟测3000次的温度，能够把热风实时的控制在40度，而普通的烘干机动不动就飙升到70度。怪不得你那件羊毛大衣越烘越薄，越烘越硬。除了洗烘，美诺还有做分子料理的蒸烤箱，声音比说话还小的洗碗机，旁边这个双开门的冰箱，价格直冲40万，据说比它贵的只剩下加格纳了。下次有机会再带大家去看。好了，希望这些东西未来都能够出现在你的生活里，我们一起暴富。